我赌你没见过这么暖的小猫咪。今天和桑葚玩巡回游戏，他回来的时候把吸管放得特别远，我就总是要坐起来才能拿到。于是，就是你这个放到这里，我还要起来拿，你能不能放到这里啊？放到这里我就不用坐起来了。然后当我再次和他玩的时候，不用等你开口先说我爱你，在那之前想对你说我愿意，不必问你也不必等，这个就值得爱到永恒。我该如何让你明白我爱你？啊，你想过去过不去了，想成这样是不是？来，踩着我的手。对对，哎，啊，脚又过不去了，踩着我。哎呦，过。小猫咪的高智商会体现在哪些方面呢？我觉得三二最明显的就是会和人沟通，比如三二想出屋又开不了门的时候，它就会向外婆寻求帮助。是给你开门吗？再比如饮水机里没水或没吃的时候，它就会过来找我，让我给它添上。哎呀，没水了，那我们仨人可坏了吧？小猫咪还是要多喝水，不然引起泌尿疾病的时候就麻烦啦。所以我经常会给三儿备上餐盒，这款活力枫叶的餐盒就很补水，而且肉质细腻，真香呀。还有就是三儿想玩游戏的时候，都会叼着东西自己来找我。可以玩这个呀？好，准备。最后，你们的小猫咪有没有这种类似的行为呢？你们总说我下半身瘫痪，但是和三儿这小猫真的在床上就能玩得很开心了。而且还经常能接到表情包。耳朵提高警觉，神经细胞全面戒备，你的电话也不能。不过这个时候你们肯定也要问，在床上玩不会有很多毛吗？会，但是我不怕呀。我有小鸡智能洗烘套装，不光颜值超高，而且能双效除菌，最重要的是可以3重过滤毛屑。看三儿的毛毛都在这里啦。换完新床单了，聊完这个呀，我的猫好像成精了。因为我的戒指前2天突然找不到了，我灵机一动就想让桑葚帮我找找看，然后感觉它好像真的听懂了。刚开始找实了各种很小的缝隙，一处也没有放过，结果找了一圈还是没找到，而且感觉它好像还有点愧疚。没事，三儿，找不到我就再买一个新的啊。可就在我以为肯定找不到的时候，桑葚突然一直在弄行李箱。三儿，你弄什么呢？当我教猫咪学人的手势，全开。三儿，你看我，学一下嘛，学一下。底页。三儿，你看我，耶！比国际手势。这谁干的？这谁干的？是不是你干的？你还点头呢你？你下次再掏垃圾桶，你看我不打你了。